李孝伟参与小龙堂啊！李孝伟，你上来下叫长的那个啊，那长的那个。这里很厉害。子轩放好，子轩放好。放心了。那这小比赛多了是哈？这几次叫痛案。这毛子没干啊，挺这么好了。这个地方经济上可以买那个。可以保干六骨头。你爱玩。我叫不想冲着，黑保。人等都是姑娘。这怎么把心到病了？虫子虫啊，我去内膜白人玩。啊？喂，等，抱着去，这就他干
比这个，比去干，我那早饭呀。